不要就突然这么凶嘛。虽然你上次被你弟弟的那些敌人狠狠地指教了一把，但是这不能证明我为你改造的造型不好呀。化妆我是化妆了呀，就是那个学长们要毕业了，然后有毕业典礼之类的，所以今天晚上你不知道吗？那要不要化妆？不要，化嘛，你看不化妆多没礼貌啊，人家难得好好邀请你去的。是这样没错啦。答应了，来吧。
然后是这个耶。洗头，对啊，我没洗头啊。下次注意不就行了吗？是吧？没有下次，再等1年，下一届学长就毕业了呀，是吧？哦，对哦，说了要毕业了。
然后是眉笔。非常不好意思，因为我的家人在外面做饭。好看的眉毛，不愧是我画的。然后是我的家人现在在看电视，所以可能会有一点噪音，希望能够理解。现在我们来挑选这个盘里的这个颜色，这个来打底。这个盘里每一颗眼影都有自己的名字。这个是一个珠光色，它的名字叫做 High Tide， 就是潮汐。然后这个颜色叫做 Sunset Beach， 太阳升起的海滩。这个 Like a Mermaid， 像一条小美人鱼。这个紫色 Starfish on Rock， 在岩石上的海星，应该是这个意思。这个 Surfing Point， 看图像的话应该是和冲浪有关。这个颜色 Cave Shade， 岩石的阴影，岩石笼罩吧，应该是。这个 Wet and Wild， 上面画了一个叶子的图像，潮湿又有野性，听起来好奇怪啊。然后这个是我最喜欢的颜色 Sand Castle， 沙子城堡。Cocktail Shot， 应该和鸡尾酒有关。这个最后一个颜色叫做 Cool Dive， 暗冷的水流。先是选这个颜色，
是棕色，然后用稍微小一点的刷子来找一下。这个涂在眼睛的这个位置。换一遍。我们再用刷子上多余的部分，把眼睛下面的部分涂一下。换一遍。是不是变温柔了呀？我才没有变温柔，就是怕被你打。涂完了呢，我们再用刚刚那个珠光色叫什么来着？无所谓了，在眼皮中间涂一下，让你的眼睛那儿更有立体感。妈呀，外面在干什么呀？你还算人吗？这个白到反光的颜色。对不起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均匀的涂在中间的位置。我妈和阿姨你来我家玩啊，她说你成绩好，能照顾我。虽然我知道你想打我了，好，暴躁女士。换一遍，没有摸到其他地方。然后是什么来着？眼线，我找一下眼睛。
下面加一下睫毛吧。咻咻，这个要怎么用啊？找到了，看起来是这样，咻咻的用。不要吐槽我的拟声词啊，加一下。啊，加成垂直的了，没关系，还有另一只眼睛。睫毛加了很多呢 ，lucky luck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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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ucky， 我又好好看镜头了，真是。这样，然后就是这个睫毛膏。这样得手机啊，对不起了。有点像的。这来就是刷一下睫毛。睫毛变长了，耶！要把盖子盖起来，可是盖子找不到。算了，这就这样吧。睫毛膏，睫毛膏，蹭到拉脸上了。然后就是修容啦。
出来就让你关心我一下嘛，快关心我啦！关心我，好吧，让我来关心你。好蠢哦！好啦，我知道很蠢啦，真是的，说我蠢，我也会生气的。之前咱要去的小店里面看到了有趣的东西，山春叶。没关系，用一次又不会怎么样。这个是红酒它上面也写着红酒染春叶，红酒染春叶。香哦，有种葡萄酒的味道。嘴巴里上嘴唇，好香哦。我想想还有什么呢？画到一个特别眉毛已经画过了吧？OK， 那就 OK。那么全脸的妆大概就算完成了。